员。好，欢迎大家回来。那么我们接下来呢，为您带来的是童梦成八段对阵龚子豪九段的一盘对局。是的，刚才那盘棋我们正好讲在一个双方杀的难解难分啊，真的那个时候不知道最后会怎么样下场。嗯，我们就先来看这盘棋吧。啊，这盘童梦成龚子豪的。童梦成黑棋。嗯。童梦成呢是96年出生的，也是浙江人，浙江嵊州。啊、嗯，对。嗯，绍兴人吗？还是嵊州？嵊州。对，好像是马小春老师的故乡啊。嗯。也是一个无忧角。嗯。嗯，看来这个无忧角还是可以的。对，现在的这个。不能放弃啊，我们无忧角这个下法还是。对啊，以前你看黄老师现在他们这个下法、当时我就记得李世石和这个阿尔法狗下完了以后、大家已经就是放弃这个黑棋了基本上。对，已经不下这个布局了啊、但是这个今天我们又见着了。我们有了什么新的变数在这儿。哎，一靠。哎，这个是当时人们都认为说白的好像。白棋有利啊，好像。对。但实际上看来差别也不大，好像是。然后他又贴了。这个棋盘千万不能开局的时候千万不能往里面搬了。哦，您说白的。对，这个地方被黑棋扣进去的话，这个。这个我如果搬。对，这被扣进去的话，这几个子呢就不太好了。这个位置比较、对，这个配合尴尬。这个黑棋呢？他跳的。跳的。嗯。所以作为黑棋方来说呢，也要压一个，不能这样就是简单的立一个。嗯，太看重二路控也不行。立一个的话呢，白棋哪怕即便是单拆一个呢、将来这个棋压也压不着了。嗯，压一个的话呢就变轻了。甚至呢白棋拐肯定也是可以下的，如果能白棋能够拐成这样的是最满意的结果。哎，是的。所以黑棋要想办法压。让它跳。哇。这上贴。这时候呢也是基本上这个棋定型的是必然的双方。这样子白的能够下成这样。看起来还是比较的充分啊。这个好像觉得效率比较高。所以这个棋我觉得关键就是将来这盘棋关键黑棋怎么能够。打进来这个地方不能让黑棋比如说白棋围得太充分了这个棋空围得太舒服了、黑棋将来肯定要想办法这种打入啊什么掉啊之类的也蛮凶的、对这块棋的效率这个地方、就是这白棋这个将来的这个成空的效率有多高可能是跟这盘棋嗯，你就是说，黄老师现在这个格局就是黑的是很坚实的取了两个角，那白的中间就是这个边上这儿，就您说的，我将来要在这儿动点脑筋，这个上来的格局，我觉得跟双方的棋风也是比较相像、比较相像啊。童梦成的棋呢比较扎实，也是。龚子豪的棋呢，就是战斗力比较强，比较好善战的那种棋，我感觉上是。这个。他们的对局到现在下成这样，我们看他接下来。黑棋抢断这个。然后他加。好像这个加越来越少见了。挺少的，一般不愿意被飞嘛，总会选择走这边硬，他是飞了。哎，跟上盘棋一样啊、爬。安飞。安飞。然后黑棋。脱先了。从这边挂角。挂角，挂角呢？其实我第一感的话呢，这个棋呢是一尖顶的跳一个，这样。或者是单跳一个、觉得就是要往这边发展哈、正常的感觉是在这边硬一个，对，因为这边反正它硬头了，让它你如果下这个的话，下这个定式的话呢，觉得这个黑棋这个配合不是很好，是，但黑棋可能不一定会这么走，黑棋有可能会这边打入打进来，他可能担心继续跟你战斗，对，担心从这边打入进来。好，实战呢，这个龚子豪呢选择了一个效率比较高的下法，压一个。
压这个下发棋，我觉得也是有了 AI 以后出现的比较多。对，其实我以前下让子棋的时候，对吧，我的对手啊，就是水平相对弱一点的对手，都喜欢压。其实压了长呢，我以前啊我还下亏了，嗯，我以前就长一个啊，然后他那个我的对手一挡，实际上这样下呢好像是黑棋稍亏了，就是靠的这方满意的。对对对，我实际上我跟他们下让子棋的时候，我下成这样呢，我当时还觉得挺得意，实际上是那个吃亏了，吃亏了。现在来看，对啊，就是大家会下意识的觉得，你一看对方靠吧，你老觉得这个好像水平不是很高的样子啊，但是这个棋本身它不亏。对的，是吧，黄老师？对，还是不错的一步棋，压了长。对，我最近也有这个感受，经常看到一些水平比较低的棋友愿意靠。但是我们现在这个高手们也都对也靠哎接受了、这个黑棋的这个长呢，可能应该尖这个局部。哦，好像我是尖啊。尖，然后黑棋再往外贴，再走别的之类的，应该这样定型。是，甚至呢可能会下成白棋，肯定要搬这个，然后黑棋断，可能反而会形成一场作战。他是没有搬，在这儿直接就长了一个，长了。那他跟您这个就不一样，如果现在白棋还是挡，那挡就不一样了，他就不搬这个了，他就要冲这个了，他就可以直接来了哈。这个棋呢是这个作战，反正大家记住就行了，这里面特别复杂，黑棋比较有利，黑棋比较有利，黄老师告诉大家正解了。黑棋呢只要这两边呢都能活，白棋呢这个就是取得不了太大的战果，这个棋形。是的。那就不能挡。对。现在这个单长的话不能挡。因为现在他挖的话呢也贞子。哦、首先贞子是不利，白棋可以打下面。所以他其次呢他就是在贞子有利的情况下呢这个棋呢白棋可能好像是粘在外面，我印象中这样。黑棋呢挖粘的并不便宜。拐我就搬了连扳哈。是的。定型。是。对，黑棋单长，其实单长也是一个不错的棋啊。我前一段还有业余棋友问我这个棋单长该下成什么样，该下成什么样。我当时实际上因为我现在不是特别熟，但是我当时接肯定是要接的嘛。然后实际上后面下成什么样，我当时也是看了一下，后面看一下 AI。会下成什么呢？好像只能搬这个。首先不能断是吧？对，你首先断的话呢，这个棋呢你被我这个打了一粒的话呢，好像就不太对了。对。我只能拐了，那我就搬下来了，搬了。我死了吗？我没有死吧。我可能搬了，我甚至我拐一个，我觉得你可能你如果走这个我拐你怎么办，你只能打出来吧。是接住。哪怕我觉得就是这样下，我好像觉得这个拐这个，我不是死了吗？我好像被搬就已经死了。是啊，所以不行啊。哎，你哪怕挡在这，是不是气也是？气也不够，你可以先弯一下。最多是个双活，但是双活的话，好像也觉得。你应该可以不打这一下。对，不打好。嗯。你现在搬，我就搬死了。你要打劫你只能靠这个打，但是局部因为局部你来杀的话呢你靠呢这边好几个不入气、没办法受气的。哎呀，这个总之呢直接断我觉得应该是这个黑棋这边是不行的。有点勉强。那就是您说的搬吧，只能搬这个好像。搬我也就不。白棋其实有两种下法，一种简单的呢接一个。但是这样的话呢，好像黑棋稍便宜一点，但是白棋也能下这样。您这么一说，让我好像有点印象，好像他们是觉得这个子放在这儿就满意了，放在这儿就稍差一点一点点意思。但这样也是差不太多，大家记住。白棋如果觉得怕复杂的话，实在呢是搬了一个，他给断了。断。然后黑棋搬。就下得这么复杂了。
其实这些看起来复杂，实际上结果来看呢也不复杂。嗯，也是挺必然的。因为你现在搬的时候，白棋没办法走别的了嘛，你这样子被端打一耙，打了一耙，这肯定是不成立嘛。是。所以呢，这个作为这个白棋一方的这个连扳也是必然。哦。然后呢，黑棋就是打了一挡，其实也很简单，大家可以把这个棋啊。这盘实战的这个，嗯，作为一个新的定式去记下来。意思是我们就小本本记好。这个也是两分的一个棋，嗯。然后，哎，那是如果是这样的话，感觉弃子了哈。嗯，就白棋呢就弃子了。嗯。然后虎在这。嗯。是扳，白棋打一下，这也是一个两分的棋，大家记住。白棋争得了一个先手。嗯。哎，那是不是方向上来说白的还挺好的？对，因为我们总觉得这边不是发展的地方。是的，所以呢，如果说是这边的话是空的话，我觉得这样黑棋可能稍微便宜一点。对，空的话黑的这个一排子还是挺有价值的。那就说这个长还是一个很有利的一个下法。不错的下法。这样的也可以尝了爬。不知道是不是将来我如果搬您的话，您是对可以这个多两目棋吧。你多两目棋这个地方我觉得可能还是打一个算了，差两目，因为你这个棋多两目这被压过来这个气，对，又差了啊。对，我觉得像如果开始的时候，看你什么时候，对，开始的时候搬的时候黑棋还是打一个算了。忍住再别去贪这个两目，对对对，跟外面主要是关系比较大。那白的等于是他也不会买。对对，因为白棋他要压，将来跟这气有关系嘛。嗯。等官子如果真的时候，这个地方如果拐了飞或者再搬的时候呢，再想想是不是小尖，尖一个。但总的来说还是打回去的可能性大一点。哦。打回去便宜可能性大。对。但白棋也可以找一个时机问一下啊。看时机，这个很妙了。哎，他然后是这里。好像跟我们上盘棋也是啊，黄老师，这个总是一个要点。因为你不走的话呢，黑棋呢，即便是看似貌似很笨拙的猜弈，效率，但也是非常大的一手棋啊。一个呢，我自己厚了；下一个呢，我有了这个猜弈之后，我这个打入就变得很严厉了。对，这就赶进来了。对，这个白棋不走，黑棋也是可以猜一的，很大这手棋。对，所以这个是个要点，白棋猜一。那跳这个，他跳。跳一个呢，就显得比较的，真的是很稳健。对，因为他不跳呢，可能还是像刚才那盘棋一样，担心白棋飞过来。这个点被抢了，就总归是不舒服。但是呢，他是不是觉得往里面飞呢？这个棋形呢，也有不是。对，将来讨厌是不是担心被顶？也没有好下一手。顶的话，黑棋可能只能顶这个了吧。这样的话呢，这两个剑合，你大概搬这个，那我就搬这个。不知道啊，这个地方不知道怎么样。所以他实战稳健的走了一个，跳了一个。觉得跳这种选择的挺少的。那作为白棋来说，这个一边、这个、一边扩张模样，一边还隐隐的威胁着黑棋。这个黑的是不是有点太温柔呢？稳健，就飞一个，是啊，就这样定型了。反正总的来说，我感觉上下成这样的话，实战白棋还是可以满意的。对呀、这个棋效率太高了。我觉得如果是你的话，你肯定要想办法想办法点进来什么地方进来。对，就我都觉得走到这儿都有点不肯似的。不知道，就是这个选择也是挺难的。或者你先不走在这边，现在总的来说我觉得如果是白棋这两块空的如果顺利的围起来的话，那我觉得那样的话呢，感觉上黑棋这个天幕就困难了。对，这个白的效率太高了。反正他总得在这不是这一块打进来，就这块要想办法。好吧，我们看童梦辰他是这个，对，他可能也许想这边先积蓄力量，再在这边来了。关果然是这里。哎呀，白棋刺一个也是没有什么问题的。但是现在可能有了这个，是不是刺不着？对，童梦辰呢，还真是这个地方这个子还起到了引针的作用。对，
这样的话黑棋冲断他就争不掉了白棋，嗯，他可能就这么想的吧，我估计。然后他就跳下来了，嗯，这样在这儿就开始新一轮作战，嗯，这个地方呢就这盘棋呢真正的进入一个第一个这个肉搏战了。嗯，你我觉得作为黑棋方来说呢，被白棋围这么大一块空呢，还是实地上有些压力啊。嗯，这边肯定要想办法看看怎么样子把损失给追回来，嗯，追回来，嗯，冲断，冲断，嗯，是你的接住，然后他还是要组度的，对，啊，不能光他这两个棋手棋呢作为先手便宜一下，嗯，对，如果你再长的话呢，那比你直接被黑棋接上呢肯定要好一点，嗯，接利用多一点，嗯嗯，然后黑棋尖也是不错的一步棋，嗯，因为你跳的话呢，嗯，这个地方呢要担心的白棋直接就加过了，对，这两边加过以后呢，这两边不能被两边如果连起来的话，白棋呢那这个黑棋这一串呢就没有什么意思，这个八路，嗯，比较失败，嗯 嗯， 嗯，所以他这个尖呢是防白棋这个加加过，嗯，然后他是点一个，嗯，点一个他 也是瞄着，对，实际上就是瞄着这些加过嘛，嗯，也是瞄着加过，嗯，所以呢同但是黑棋这个时候也不能说想要这个我就来一下这个，这个是不能给大家推荐的，对，嗯，这虎本来目数就很大，嗯，这个而且呢你这个挤在这呢将来被白棋刺呢自己的眼位各方面呢叫后先中后，我们以前经常说的一个词，对对对，先中后，嗯，对，虽然是先看上去先手，但是还是很麻烦，没解决正经问题啊，嗯，哎，这个，嗯，童梦辰的这个地方呢，就是一定要把白棋分断。嗯，觉得他们这下都挺好的，嗯，因为他这个地方白棋又利用这个地方又打，啊，打是有很多先手这一带，嗯，他黑的也不好动劲儿啊，起飞了一个。再冲，嗯，把这个眼要在这儿，嗯，他实际上是在灭白棋的眼，嗯，也，但实际上他可能觉得这个地方不好下，你不走这个吧，你不管怎么走吧，都被白棋接近了，你说，你比如说搬了长的话呢，嗯，这个地方我就一挣，这一挣，我一挣挺舒服，你不能跑这个地方，我就卷出来了，对，这一卷。哎呀，那不行，嗯，这个这卷完以后就接住，对，就觉得嗯，这个整块棋都危险了，嗯，是的，嗯，是的，就在这边走哪个棋走不动棋这地方利用太多了，嗯，要慎重，嗯，先冲一个，管你呢，反正先问问你怎么办，你不走的话，不走他哪怕活了也是活的，毕竟是带着木的就冲的啊，而且你走你贴应该是。要不就接，你接的话被尖这个地方棋形有点怪异，嗯，有点缺陷。他是暂时贴，他贴应该没有问题，这手棋。嗯，然后黑的就能顺势，嗯，哎，跟着他下，再搬。这白棋也是顺势的一走，嗯，一针吃。同样的道理，现在这个子呢，虽然很想跑，但是跑不出来，对，跑被白棋这样打了打，这样打了一接住这个这几块棋呢就危险，嗯。所以童梦辰冲，嗯，你肯定要顶，嗯，他再冲一个一绝线，嗯，这样拐出来，嗯，再交换了几下，嗯，等于下一手我就能跑了，但是我觉得作为白棋方来说呢，能把这个子吃掉的话呢，把黑棋这个空缺破了的话呢，嗯，我觉得总是作为白棋方总是可以满意，可以满意了，嗯，是黑棋这个角呢变得目数很少了，嗯，将来还不知道怎么会刮一刮糊了点进来，嗯，虽然我这边的空被破了呢，但是我把你的空这边的空破了，我觉得作为白棋方还是可以满意的，嗯，就是不知道这个黑的对于这块，嗯，就是虽然说你提了我，不知道还能不能搜刮，有没有想法？对，黑棋肯定会有一些的，他的，听点，嗯。提一个呢，其实这手棋可能稍微有一点小失误啊，嗯，因为这个提将来被黑棋点过来呢。对啊，刚才我就想说这个问题，嗯，就是所以他这手棋呢，我可以虎在这边，可能这样。哦，跑一个我可以加死。对，
那么，因为他这个地方团先生嘛，我这边至少有半只眼，对，有眼位，铁活是肯定活。这样的话，可能官子更好一点，木属，相比提将来被这点。对，因为这儿是木啊。对，是这个，但是会不会由于这儿有先手？对，他无非就是这边可能会多个跳的先手，对这厚薄。但是可能这边的木呢，可能更相对来说，这边可能。这个木数眼见的，对对，先把眼见的都抢了，可能更好一点。毕竟这个地方，首先一点啊，我应该没什么问题。但是你如果要靠做这个眼，也是惨不忍睹啊。哎呀，真的把木都送没了。如果团了，靠这个虎了什么做眼，可能可以搬，可以搬，但是也把脚上的那个骑走没了。很惨。它断掉了。那煎了一个吧，先引针。这应该，我觉得他这个煎完断了，实际上童梦辰呢早就应该想好了。对，他可能在这个开始，从这个顶搬了。要没有这个断的话呢，那他这个什么都没有走着的话呢，他肯定是失败了。失败了。所以呢，这个童梦辰呢也是，早就想好了。这里一断，然后走的地方就有点奇特了。白凳呢是。自己虎一个，他主要是这个局部，他觉得好像不太好下了，他觉得，反正肯定还是有点慢啊，这个虎。这三个是不敢要了，看起来是要不了了。这实在不行的话，拐吃，拐吃了飞是不是？他这个步调快一点往外。你大概得在这边，我得反正怎么出来吧，但是我也不知道我怎么交换，病还是怎么？病，对，病。那我是不是再跳一跳？这样，可能，反正他这个虎呢，确实也不容易想到这个。对啊，因为他说这个地方是个提的棋形吧，还可以自己做了一个。他虎可能就强调下一手就加一个加一下。也比较倔，就是你没猴掉我。这个想不到，黑的是长了。加一下，然后飞出来，就走成了这个样子。这样的话。继续进攻。是这个棋，我觉得光从目数来说的话，可能应该这块棋如果围上的话，白棋还是不错的。现在挺大的，黑的其实没落着特别多的失控，所以黑棋还是要继续的对这个白棋能够有些攻击，取得一些。战果是，他是才能维持实力的平衡。他飞飞，然后继续攻。对，这个感觉也是不错的。然后他是飞了一个，这个棋形看起来下得很撑啊。对，就是这个飘飘飘，飘飘飘。谷子豪的棋看来是比较下得比较撑的。看起来毛病也很多自己，但是呢，他觉得黑棋里。黑棋自己呢也不是说那么厚，将来这个地方也有跳出来什么的白棋。对，他还想着反攻黑棋。这个变化，但如果被他得逞了，是不是黑的也有点难受啊？是啊，他现在这手棋，他不光是瞄着你这边，他要把你这个断开。所以这个谷子豪的这个下法比较黑，挺凶的。这是靠了一个。靠我肯定顶吧，对，紧凑一点，贴，可能童梦辰觉得这个地方他怎么分段呢，也如果我靠这个呢，我看如果再想就单纯的靠这个，我也不知道啊，这个我怎么觉得黑的挺有力的呀，我只能这样吧，我是不是只能这样？这我行吗？我倒很担忧。往这边一贴，
我怎么办呢？是不是作为白棋，它可能会不会形成一个转换了？它这样接了，这样搬过来，有可能。就这样。这样切过来。意思您杀我这边？但是你如果黑棋先走的话，肯定是杀不掉的。我这飞了靠了的，应该眼形弹性都行。或者我单接一个。单接我看你如果拐的话呢，我就把你这边的眼给灭了，这样会形成一个转换。你接，把这个吃了，把上面弃了。你如果先在这边做活，对啊，我现在这样呢，我能不能？这个不知道了，已经。你为什么断一断？断了。吃吧。你吃哪个？吃外婆。然后打一个。粘上。贴过来。我可以猴吧？不能吗？可以啊。去挖吧。可以。但是我这边单冲，我这边打完单冲出来。我也可以跑。然后打完以后也不怕是吧？杀气可能。除非您不要这两个再跟我杀。不知道。就。这个地方他可能。就觉得白的还有点保卫。想要在这个地方。他可能应该是想办法白棋会转换，我觉得。因为眼见的话，如果被靠了一家的话，是没局部是。没好手了。应该是刚才接完搬过来。那您能不能先靠这个呢？靠完了再加这个呢？靠完了加这个，我如果吃你就活了。对，那他可能是担心就吃了，拍起局部就活了。因为作为这个黑棋方来说，现在要求还是比较高的，不能被白棋活得太轻松。对，我们看他实战吧。他实战呢是另外一种思路了，他靠完了以后呢是贴这里。但是本身这也不是绝仙呢，白棋要是想补棋，随时这个搬过来，这个收瓜还是很严厉的。现在黑棋控也并不是说差很多。然后对白棋还是意外的，对，在这儿他们就达成了一个妥协，走完一趴。然后黑的仍然是长长，我觉得白棋能够顶回来看起来是不错的，顶一个的话之后是啊，看起来这块棋彻底的安全了。黑的粘，白的一火，蛮舒服的。童梦辰还是比较温柔的，没下出这个刚才这个靠了靠。但是我觉得可能白棋有办法，不然对他们来说呢，应该不是什么很难的计算。他当时应该是担心白棋打了接或者是什么，不知道，或者是连扳。我甚至可能接完以后先断一下，就刚才这样的时候。断我还是吃哦。我就不能吃外面了，跟刚才。刚才。就是这时候断一下，先断一下，先断你大概只能断吃嘛。我再吃这个，我再接过来，这样的话呢，你如果拐我就来去冰这边。跟你形成转换。如果走这个的话呢，那我这样断凿一下，这样跳过来，你应该这块棋就不知道踢掉。这棋好像还是这儿要冲刺，也没什么用，好像。哎呀，复杂就不知道。不知道。对，他们反正没下出来，就变成了一个相对平和的一个局面了。贴的这个。我觉得这样平和的话，作为白棋方来说总是满意的。白的反正把危机解除了。对啊，黑棋也并没有走到什么这个地方，也没有走到木。一个接住。他还想尝到一下。是很开心。这地方顾子豪也撑得非常猛啊，来爬。就还是您说的，你要敢冲断我，那就转换。现在更不敢冲断了，冲断我这一档。打了一档。太长。这样还爬。
真的是把木都抢了。他觉得你现在冲断也不怕，他这样冲过来。嗯，现在确实不怕。嗯，那黑的还得长啊，黑的哦，黑的是，嗯，黑的哪去了？黑的来破这个空，破先了。嗯，现在这个形势，反正看起来白棋好像都走着了。脱先好吗？这个脱先，然后白棋尖，尖一个。其实刚才不脱先，长一个白的也得补一个嘛。然后你再走，跟现在比，他觉得不怕。也行。他觉得你这个地方也不是，对，就是。啊，一冲。他要跟你这断完了搬下来杀你，但是现在这个棋，嗯，我在想白棋这几个交换便不便宜啊？对啊，白棋好像得一点木，但是厚薄，嗯，薄了，嗯，对，将来如果你对这边有关系的时候就差了。对，其实也不得，白棋不知道便不便宜，本来是这样的棋，还不如就算并一个你就回去，对，还不如就搁着。嗯，但是他会不会不知道，就搁着，双方就搁着。嗯，这个地方反正这个看似得了一点木，在下面白金木是好一些。嗯，底下得了一点木，但是上边厚薄是差。打吃打住。嗯，哦，黑棋，而且落了一后手。这个棋呢，嗯，还可以反击。这个局部白棋冲断是不行的，冲断黑棋可以冲出来，没什么可以担心的。黑棋，白棋夹不住黑棋。嗯，这儿有个接应。嗯，所以白棋也没有办法，只能贴外面。嗯。那我对黑棋现在他不愿意从这边连回家走这个，他得想高效的补活这一块棋。对啊，要是我这块就能直接活了，我就省一招了。这个特重要。碰一个，碰一个，碰第一感是跳这个，但跳碰一个，碰了一个，碰一个感觉也是很强硬的下法。嗯。希望你长我扳住，但白黑棋不可能这么老实啊。对，那他就是说跳这个也是人家要进来的。他就觉得实战，看他就想这样定型。他觉得这样定型好。定型。这个地方黑棋实战也没敢往里面钻是吧？您说当你小尖的时候吧。对对对。我怕搬了杀。是吗？杀有点，他扳断吗？扳断看起来是，看起来没气。扳断我就打了压住。对啊，没有气呀，啊。他实战反正是同盟城很稳健的就扳住了。是。看来他觉得自己形势还是。因为这个地方是不是如果要是想拼搏，是不是冲呢？没关系，其实他可能他就是觉得这个钻进来不一定大，他可能就白棋藏进去的话自己变薄了。破。他觉得这个打中的这个中间这木比较大。那而且我这个藏完以后啊，有可能这个接跟这个都有关系，这个收刮黑棋有可能。我有可能藏完藏到这以后，你压我接变成先手了，那这个被先手挂。所以他觉得可能是觉得这个进来不大。觉得补一个比较正常。他看起来就是童梦辰觉得自己形势并没有并不坏。顶进来了。对，顾子豪先是挺拼的，然后他呢就一拖，拖一个，这个怎么那么复杂啊，皇上？在这就是现在考验你，你不能冲，
冲是吧？冲了冲我就挡上了。对，那你不便宜，你吃这个子，我这个虎过来，还有味道。这边这有一手风是一手大气，它是淡淡的，对对，这儿。实际上双方都在这地方斗智斗勇，实际上就为了争夺先手。这个地方有个进来，这手气很大，都想争先手，那确实。但实际上他现在他要想抢先手，好像也可以，对吧？对啊，但是我不知道有没有冲断，这会被冲断，肯定会被冲断，就判断不清了。所以他要在这地方挤一个。然后他挤完的目的是为了冲吧？对，那他挤完他挤着就冲就不一样了。可是呢，对方又挡上了。咋吃？这儿没事儿是吧？粘上。等于我现在粘是绝仙。对。你吃。但是他觉得这边搬你就搬。看地形成什么样了，这个气。突然断出来了，他没走。这个断可是够猛的，就是说现在这个棋形是，显然是白的觉得不好，不乐观，不然不会这么拼啊。说明这个童梦辰也是功力挺深厚的，下着下着这个棋，这行吗？这个断，越看越觉得怎么那么。他主要是这边是先手嘛，这个拐是先手，拐是先手，就断出来，你这边还没有，断，咋吃？这一收气，在这儿不能单纯的联络，这是要跟白棋比气的。就是说，当年这个黑棋啊，显然是不愿意冲掉这一下。是没机会冲啊，也有可能是没有时间来冲这一下。搬之前可以冲啊。啊，那他可能觉得太损了这两下，把这个挤的什么味道卖没了。就跟底下可能有点关系。对，有关系。所以现在呢，就断出来。断的时候，就是你现在这个冲是绝对走不到了。这个棋突然变得对，突然变得激烈起来了，我觉得。特别激烈，怎么我总感觉好像白的能行吗？个拼的。突然之间，本来想的也是漫长收官，那这个要是万一有一方被吃了，是不是棋局就可能会突然结束了？这个也是损失惨重啊。哎，这个时候黄老师，我能但你可以挤在这儿啊。对，我可以挤。对对对，挤这个挺凶的。有挤的话，如果白棋先动手的话，我觉得黑棋应该是不太行选了。对，很差一点。长的，长，四口气，白棋断掉，这个地方就拼计算了，因为这个断完以后，还可以往外靠着元气。我如果直接收气的话，看这个变化也是，三口气，一二三四，有可能会白棋延一气。可能这样收，这样是什么呢？我加一个，加我就接住，我也接住，你加我，加你冲了冲，反正你就是四气，我能不能延出气再刺一局？但我这是黑棋还可以往里面走啊，看起来是白棋危险，我觉得。对，我觉得这个段感觉上就不像是特别有把握下的，这个里面的空间还是挺大的。童梦辰这时候先不着急，先搬了一个，看来这个形势就是说白棋一点都不能损。对，白棋不能说我脱先去吃，这个给吃了也不行的。走走走走，好冲，把这儿也定型。那这就是跟这儿没关系是吗？这个杀气，总觉得会什么什么杀下来。他这个的是什么意思呢？黑棋他为什么不直接在这边下？因为白棋接住以后，
这个脚上是不是已经不好动了？他是不是担心这样被也没什么，挤这个挤他就糊。他如果直接比如说再往里面走，不管他怎么咽气，他肯定是有他担心的地方，不然他不会在这边冲断一下再这样定型。他就是担心被挤一下，只能说是觉得这地方挤我死，这个这边在杀。看看他实战吧。确实我现在也没看出有什么。他是这样冲断了一下。没看出来有什么东西。粘团柱。那你说这个地方交换一个白棋，多这几个多了这个子以后，对这个杀气有很大的帮助。对，就是觉得你的路就变窄了。现在他是小尖，他把这儿走完了之后走这个了。对啊，他为什么不直接小尖呢？就是说为什么要这几个交换？不知道。他现在就是说多了一个冲吗？这边多个断点，好像也解释不通。对，这棋不是太好操作。白的可以挤，但是这个打了吃两个是不是也不太便宜？那不会的，现在吃这两个已经好像不是，现在其实就是这边杀气了，我觉得。那他就得往这个深处去计算这个，靠这个。对，看看这里，挖也挺复杂的吧？哎，挖是什么呢？挖他就想挖这边吧，应该是挖完以后想挖这个。对啊，这一挖我不是就黄老师我看错了吗？不是就把你挖死了吗？你挖那我有可能从这边冲了，冲了接杀气。我这边上面白棋还是有四口气。2、3、4，意思我现在都延不出四口啦。正常是往里面并。靠顶住，往里面弯。你这个地方关键是，不是我吃过来你就粘上，就是这样的。对，这个还不相信自己的眼睛。这个地方有关系没有？挤完这个，粘完夹这个。夹是没事，我可以粘。不是，我这个接先手要先。我不是挤先手吗？您这个气是怎么操作一下？对啊，我就这个只要先手。我得走在这边，那我就加过来呀。那我不是被眼杀了？是啊，所以就是现在能不能挖是个问题啊。哎，真的？那我不能挖的话，您这个时候，但是您可以先打我。那这样，黄老师，您现在怎么操作呢？您吃？我就打吧。我揉到这边行吗？哇，这个好像看起来有点。但是也不行，您可以不打这一下，先打那个。不是，我怎么先打？这不打吗？您就先打。哎，先打我能打。对啊，你逼呢？不行，那我得打掉。对，那这样吧，看看我这气现在行不行？这个没有。您粘了，您也可以不粘啊。我不粘着你冲过来呢，我这边会死。对。这么复杂，你是这个，这样。然后你吃，我就外头一走，这个演不演气啊？我觉得我外头如果能演到五口气的话，这个气就是危险了。飞起，接这个。五口我好像就死了。接这个，但是啊，也不一定啊，黑棋有可能把这个气了再杀这块。我看这块真的吗？一查，1、2、3、4、5，这现在是五气，现在已经五口气了。那我觉得正常，我就直接收气。这样我就死了。但现在问题是，黑棋有可能白棋这块棋有可能不活了，很复杂。现在这个棋，你这可能要冲一下吧，冲一下你总不亏。我这接完以后点过来，我靠一个。你靠哪？我靠这个。我点你靠这个，我就冲了，你再挖是吧？但是有啥用也不知道。
看看他实在吗？这个对，这个真的，哎呀，只有他们自己看知道了，这复杂。我看他是袜粘完了，袜跟我们一样，但是白棋，白棋没有冲刺这个是吧？对，白的没打，没有交换杀。白棋他是直接，他是挤了扳，这个也是比较容易想到，啊、挤了扳住。其实也是很直接的。嗯。然后黑的呢没有要，没走。因为他如果直接走的话，是不是我只能拐这个对吧？因为你走这个被白黑棋掩口气，这一闭白棋就死了、嗯，所以只能拐这个。嗯，走这个，然后再搬。嗯，日几期呢？哦，不过没关系，我混这个先手。对啊，我只要这个先手，我这再一拐吃，我变成四口气的话，对对对，怎么看也是黑棋气不够。比如说我们打这个，嗯、打，嗯，不行，黑的就三口气了。对，我这样打完，嗯，打完这个一打一立就死了。对，对，那也就是比较简明，这个死是肯定死了、嗯啊。对，童梦辰这样杀也是比较简明。嗯，顾子豪是白的，他是走了扳了、啊。顾子豪白的。嗯，然后，那问题是这个地方如果黑棋死了的话，嗯，那黑棋也没有什么，还能收控吗？我不知道能不能收控。嗯、他是去这里了，那、啊、么看看他这儿能不能做出点什么新鲜的贴。贴、嗯，棋、嗯。看起来现在变成黑棋又拼搏起来了。对，我感觉这个地方我这全是先手，这外面，嗯，黑棋。那白的应该不怕你这个挤吧？我们还是要做一下形势判断，现在到底如何？嗯，搬，嗯，一二三四五，这个棋三十，没想到下成了这样。四十二，四十三，五十六目，九十八目，接近六十目。嗯，黑棋呢？黑的这个接十、十一、十二。二十五，这个棋看来黑棋还是空不够了啊、哦，就是这里都是白棋的了，黑的不行。嗯、那这个断还成功了，现在对，现在看的话真的是一下子让黑的。但是我就是没有看懂黑棋为什么要这个冲断玩团一下，我现在没看懂啊。是啊，这个地方你要多这个子以后跟这个没关系吗？本来也杀不过。我没看懂，如果是按照他实战这个杀法，确实是没关系。黄老师，就是白棋总归是这打你一下，然后这个一打一立，你就没有气了。但是可能不一定会这样了，我觉得可能这个啊、嗯，就是不知道这个变数。对对，可能会。还反正蛮不好说的，黑的是等于提前把这个走掉干净。嗯。看看他，现在看来就是黑棋要拼过了。对，黑的白棋作为白棋，看来活了就可以了。对，白的现在不可能跟你打劫，嗯、就做眼。黑棋走这个。嗯，度过。啊。白棋。度过。白棋粘。啊，白棋粘。黑的挡。啊，白棋粘还能走掉。嗯。然后白棋虎，对，这个就已经铁活了。对，嗯，然后黑的，嗯，猴一个，猴，嗯，把这个眼破，这不是后手吗？后手他可能就是没有什么大的关子了吧？他觉得。那这个挤回去大吗，黄老师？大。那挤回去你不挤，你也没什么棋可以下。如果退，就退就虎嘛。对对。那就是觉得黑的收获好少啊，他能这样全部连回来的话还算是有点收获。这个空如果全是这样，因为你本来这个棋如果不过来，这个脚上还要被收刮黑棋。嗯，对，但他这个棋我觉得他主要还是形势不利之下做一些要非常的手段吧，我觉得是。嗯，好，走到这儿178手。嗯，也就是我们现在呢依然是跟上了他们实战的进程了。
现在我就在想，真的这一断出来就把断死了。嗯，这个谷子豪的这个绞杀的能力确实是很强。对，这个地方我不知道是不是童梦辰，可能现在五点应该早就读秒了。嗯，可能不知道黑棋有没有什么好的办法。对，从后来的结果来看，肯定是黑的非常不满意了。嗯，白棋力量很大。哦，也就是还在进行中。嗯 但我刚才发现，以我刚才的判断，应该是这个黑棋空不够了。对，就是即便是再怎么拼搏，比较困难了。盘面可能也是，就是最多盘面差不多。嗯，对。嗯，我觉得这个地方，我觉得这个棋可能现在这个局面可能是很难挽回了，作为这个黑棋方来说。嗯。对，那我们是不是也是等他们的这个结果呀？是，但是这个棋，我这时候，皇上想再看一下，主要是还不明白为什么这儿要冲断。他如果不冲断是什么情况？那就还是这样，是吧？靠。嗯，这是。黄老师是觉得他放弃的有点早。不是放弃，他为什么要这样走几个？白棋明显多一个子，我还是没太弄明白。嗯，这儿是靠。断，断，黑棋打了一走，拐了一个，他长，就是这个情况，断，走，顶顶，走走走，对，然后断，我就想看看现在有没有一些什么办法，他后面等于是冲断，就让白棋多了个子，对，就是现在，现在。这棋还是这样的。其实现在这样看的话，这个题还是对了。要走到这儿的话，这有个什么先生又跑不出来了。因为这个地方如果不走的话，他的，我觉得作为他的担心，无非就是。就是挤你，就挤这个嘛，还能怕什么呀？这个地方局部好像已经是火起了。哦，您的意思是说，就是他挤我也脱先是吗？我不应你，不应行吗？点一个一般，不应可能还是不行。我就算应一个吧，这个地方他是不是觉得我如果尖后来被一靠就是。我没看明白，我如果能不能挖？不行，我玩单挖，你可以搬这个是吧？打劫。哦，是，但是你单挖呢，我又给打了题了是吗？单挖肯定是怕打了题吧？那吃不了我。打劫。如果是这样跟后来结果是一样的是吧，我如果还是这样，我对，就是这个气，反正我立到这儿的时候你总是三气，跟这儿我有没有子儿没关系。可能他也看到就是不行了，是这样吗？再说你这个挤是不是先手？您不进我，我就有一沾，我们看我就一点点接住，搬，让我挡。这个是您加我是吧？对呀，我得加呢，结果好像不是打劫，局部好像是就是进火。这好像是正好是利用这个气比较长，对，可以打进来就。对，这个大家注意，这儿扑的时候，有个经典手筋是扑进来，自己扑，对。那我再看一下。如果没有这个挤呢，我们先看看。现在挤看起来不一定是绝对先手，好像。是啊，那没有挤这个气会不会有区别？就是这样子的，是吧？我跟这儿没关系。首先，他是不是要煎这个？我看看。我如果加这个，我记得我刚才摆了一个加吧。
家从我现在看，我是不是哎粘也是一样，就是这样。我就说刚才不是摆了一个这样的变化，好像。嗯，但是我是不是有一个这个的话，哎，不行啊，得打。那我还是得打。嗯。看看。粘。这同样，这外面是四口气。嗯。然后粘这个。你就这样硬靠了，靠这样冲下来，你硬靠，你是往前冲了。对，我就冲了拐，你好像不好受我的气。我扳你再一吃，我一吃好像不太好受。哎，你都打呢？踢了，踢了那打不被人打劫了吗？哎呀，考验计算力的时候，我是不是可以跳？跳，嗯，接住双。这样的话，黑棋、白棋必须得紧住气，好像也不是那么容易啊。你自身因为气都很紧，这不行。嗯，这看起来不行。跳啊，拖什么的能行吗？哦，对，嗯，现在可以。拖你一把。嗯我就吃一个，还是三口气，对，可能还是，哎，不对啊，黄老师，这是一二三四嘛？啊，你粘一个呢？哦，我粘上，哎呀，我还是粘上你搬呢？啊，是吗？再看，你粘上你搬不是能延气吗？搬力，力那我接住我就五口气啊！对对对对，搬，你现在必须得紧住我气，你走这个我搬过来，嗯。还真行，好像真的是这个太晕了，嗯、看得我，哎呀，这个计算那就不能靠，不能靠那也没辙，你从这边拱住总不行吧？你要不靠这个，靠这个看着就也是一手呢，黄老师。嗯，您好像只能贴了跳，贴了跳，对。对天哪，跳！这样我们再给大家计算这个地方有没有？好像也挺厉害的呀。嗯，我只能走这个。走这个，啊，我双你双。我走了一半。你这个必须得挖了，不挖比我。嗯、你粘我气就不行了，我搬不了呀。你搬团是吧？嗯。极度复杂，我反正我好像觉得。要不冲这个，嗯，我靠的时候你冲的话，那我顺势，这个其实比它尖要好一点。冲成这样了以后怎么办呢？这样没有。嗯，现在如果这个挤还不是先手，那就更麻烦了。我这个接还是吗？那你就再冲再，那就真的是有关系，黄老师。就是我如果这个挤有关系了，我不是就可以肆意的打掉，然后在这儿收了吗？但是问题你现在挤，就是这个挤，它不是先手的事儿。这样粘完了，哎，我挤，您在那边走一手。这个局部，朴实的打拔呢？打拔，糊一个。那你搬这个，我也糊。虎了一桌眼、哦、就火了，我倒是能火，但火惨，反正是火了、嗯、哦。现在的棋呢是下到这儿，他认输了，一共是178手，170就是刚才最后，对，刚才我们摆到那儿的时候、嗯、这个棋是顾子豪呢中盘获胜了，嗯啊，我们就是不知道这地方黑棋有没有一些机会，嗯，就还是对黑棋这个地方的处理觉得有点惋惜哈，嗯，最后当然也特别的复杂，可能在读秒的时候也是一种感觉更多的、嗯嗯、我们不知道另外那盘棋连笑跟啊、哦，对啊，跟大家跟那个丁浩那盘棋，嗯，我们来看看他们有没有结束啊。哦，好像还在激战中，但是形势好像是连笑，然后、嗯、还没有出结果吗？好像形势是白棋好啊，对对对，哎、嗯，这个
可能是连笑现在要赢，要赢。是吗，黄老师？嗯。那怎么他这个？哦，明白明白。对，就是连笑还是您说的连败的之后？对，刚才那盘棋，就我们讲到一半的时候，好像那块棋活还是活了黑棋，最终结果。哎，对的。但是呢，最后白棋在外面获得了很多便宜，好像是连笑应该是要获胜的。哎，是，就是他们的现在这盘棋呢也还在进行当中，但是从无论是胜率啊还是这个棋的内容看起来，似乎连笑获胜应该是时间问题了。今天呢为大家介绍了两盘对局，最后这盘棋呢也是也非常精彩，我觉得两盘。对，就是让大家看得很过瘾啊，直接都是直线型的计算力量的比拼。那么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再见。谢谢大家收看。